下摆臂在倒车、慢速倒车跟慢速前进都会有这种现象，就是咯吱咯吱咯吱越来越响，越来越响。1个月就产生这种异响的话，那我们肯定是不接受的呀。对以后的我二手车的一个折损的话，那是几万块钱了，相当于我买了一个破车子嘛。我这个车子40多万，不说实在不是一笔小数字啊。6月20号，丁先生和妻子提了一辆理想 L9， 他说过了大约1个月，就发现车在低速行驶时有异响。现场，他邀请记者上车，开了一段路。把我们当消费者当什么东西看到？丁先生把车送到了理想汽车杭州萧山宁维服务中心检测。他表示，门店负责人当时提出了一些方案，包括延保和赠送积分，但是关于积分的多少，双方一直没有谈拢，车也还没有修。理想说是因为它的一个下衬套的一个油脂采用的是2025款，理想售后服务中心的这个店长，他说给我修好，然后延保加积分嘛，答应我的是2万积分，当时我不愿意，我说人家都是5万积分的。8月25号突然跟我说了，说公司没有这个积分了，就是说一律就是给你们修好加延保，给我能给到5万积分嘛。一个下摆臂的球头，然后球头里边的油脂配方呢有调整。然后这个新的油脂配方呢，跟之前的有不一样，在高温的情况下呢，它会相当于润滑的程度不足以面对这个整的情况，然后会导致它这个有一些偶发的异响。但是呢，这个东西经过检测呢，也是不影响正常的使用的安全的。这个那个油脂要更换新的配方嘛，但是呢，油脂呢在我们的那个球头里面，球头呢跟那个下摆臂是一个总成件，所以说我们给丁先生呢也能提供那个下摆臂更换的这个解决方案，2个前部的，后面的是不需要的。协商了这么久，到最后没有积分补偿了，丁先生不能接受，他希望理想方面进行积分补偿。现在呢，我们针对这个情况都有一个那个延保的服务，是针对于7月31号之前提车的智能换新版的 L 系列车型，我们有一个针对于前部悬架的一个3年6万公里的延长保修。丁先生提供了一段录音，他表示是后来和门店负责人电话沟通时录的。最高权限也就2万积分，差不多2000块钱。那你说不接受？这位是我们的门店主管，我也不是这边负责人，我们这边主管跟店长他们周末是休息的，具体的情况肯定我得再跟他们反馈去问一下。工作人员记录了记者的联系方式，表示会反馈给负责人。截至发稿，记者没有收到理想方面进一步回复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